烧肉鸭才70块，怎么会多？这样我一块钱毛掉。几块算合理？吃卤肉饭就好了，那会有点辛苦。结果啦。这样子还是要吃点蔬菜，吃卤肉饭的话会营养不平衡。加菜不知道加钱，这样意思。差不多啦，你卤肉饭便当外面也是要卖50块啊，不知道去哪里买卤肉饭便当？我会被看到。聊天都拍到了啦。哦，好了。我以为好了，好，闲话不多说，来，我们看到这是，快点。我们昨天2之4，我们是不是已经讲到向心力的概念了？我们可以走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们把昨天讲的东西呢，再稍稍的 review 一下啊。来，赶快！我们要快一点啊，因为904已经上到第3章了，我们稍微慢了一点。好厉害！来，今天把圆周运动结束掉。来，我先画个圆。有吗？还可以啊。有圆吗？可以吗？有比昨天好一点吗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好，来。我去偷练，我家里有美黑粉，我是要去哪里练啊？这种都是，这都是皮肤 feel 的，好吗？皮肤 feel 的。不好意思，上来看谁画的比我圆，上来画给我看。只能用手，不能用圆规。好，下课再画，好，现在我们就上课，快！嘘，快点。我说我们的圆周运动，昨天讲第一个，只要是绕着圆形轨道，或者是呢它的运动轨迹，环绕出来的形状是一个圆形，我就说它叫圆周运动。然后我昨天说过，圆周运动其实很多种类型，我会忽快忽慢。我跑到一些列之后，我不会跑2步退1步，可以，你管我。跳，对啊，我可以一边跳恰恰一边跑，可以吗？所以圆周运动基本上呢，它有很多种形式，忽快忽慢，或者是呢，跑到一半反向，或者是呢，维持等速，很多种。那基本上对我们国文生而言啊，我们会先学一个最简单的，昨天有没有提？维持等速。对，维持等速，但是这样讲呢，你们会记得不清楚。我们一律呢，把它命名叫做等速率圆周运动，因为我们只管快慢是否固定 ，OK， 了解吗？什么意思？一个物体在这边转，一个人啊，好不好？我就假设这个点就是一个人，他是不是这样子？不对，因为我们跑操场的时候，随便这样跑，我们这样子跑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绕着这个轨道，绕着轨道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说呢，我要做圆周运动，一个很明确的事实就是我的方向是一直在改变，对不对？我的方向一直在改变，可是呢，我的等速率圆周运动的快慢却永远是定值，这是不是我们要学习的一个例子？对不对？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代表我的快慢都没有变。那到底是谁在改变我的运动方向呢？什么力？昨天讲过了，做圆周运动呢，一个必备存在的力量就叫做向心力。而且向心力一定指向哪里？圆心。是的，指向圆心。FC。这里的话就是这样子。FC。可以不可以 ？OK。所以我们昨天说过了 ，OK， 向心力。它有一个数学形式，还记得吗？来，向心力，我说 F 等于什么 ？ma
这个时候加速度呢，就有一个重要名称叫向心加速度。然后我又说，因为力量具有方向性，加速度有方向性，质量没有方向性。力量跟加速度就在等号的左右两边哦，所以根据数学的等号告诉我们，左右两边的东西呢，它的性质是必须要完全一模一样的，才可以放在等号的左右两边。所以呢，力的方向跟我们加速度的方向必定相等，记好了，必考哦。所以嘞，如果我用红色代表我的加速度的话，它画起来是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我大约这样子画，我故意稍微画开一点，好不好？不然会呢全部拉在一起，是这样子。OK， 好，再来我们要知道是什么呢？上一节课讲过，我们要知道的是我的加速度跟我的向心力都指向圆心，并且都跟我该点瞬间的运动方向互相垂直，可以吧？这是我们认知的东西，这是我们认知的东西。OK， 那接着再来，我昨天呢又说了，多给你们一个式子，说这是国中生本来不该学的，但是呢为了帮助你们了解我不得已还是把它写下来。我有没有写？有吗？我等于是说我的这个加速度是可以把它做一个变形，可以写成什么 ？r 分之 v 平方。这个 r 是什么？这个 r 就是我这个圆轨道的半径。v 就是什么？我在这个圆周上面做等速率圆周运动的这个速率的大小，这个量子，懂吗？所以呢，到时候题目问你说有关于向心力或有关于加速度，对应于它们的绕转的轨道半径跟它们的轨道速度之间的关系，成正比、成反比，谁变大谁跟着变大，谁变小谁跟着变小，谁变小谁又会变大，全部都用这个来判断，懂吗？因为这个必须要讲，否则不好记，真的不好记。所以呢，我额外讲这个东西，那你如果行有余力的话，你最好把它记下来，会对你的解题快很多，好不好 ？OK， 这是我们昨天讲到的内容。我们昨天是大概讲到这里，对吗？好，那我们继续往下。好，那接着再来讲一次9页观念1的定义。等速圆周运动成因向心力，那我们都讲完了，可以吗？来，那接着我们要讲什么？接着我们要来讲的是一些例子，好不好？来，讲例子之前我带大家把这个公式看一下。来，大家跟我走一遍，注意看这个只能用意会没有办法写下来，写下来也没有意义重点是你要懂。你看题目会怎么考？他说我针对同一个物体而言，我在做圆周运动。如果今天我试图的，我先让速度固定，也就是说我不管大圈或小圈我的快慢我都要固定，可以吗？那么我绕的越大圈的话，我所需要的力量越大越小，越小，对不对？分母越大，其值越。也就是说，我快慢全部固定，不管大圈小圈快慢都固定的话，我越小圈的话，所需要力量就越大。什么意思？我昨天不是转过吗？转越大圈越好转还是越不好转？没有，我说有个前提就是呢，我不管转大圈或小圈呢，我都要让它的速度的快慢是一样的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是在大圈呢引起这个速度比较容易，还是在小圈引起这个速度比较容易？是不是大圈就比较容易产生这个速度？所以我是不是很轻松的就可以让大圈的圆产生出一个我要的 v 的速度，对不对？可如果是小圈的话呢，我要让它转起来是本身就不太容易的，更何况你要让它达到这个 v 的速度，所以你势必呢要给它一个多一点的力量，懂吗？半径变小，分母变小，其值变大，可以吗？我昨天有转过了，我昨天不是有转这个给你们看过吗？昨天有转吧？没有吗？好，你看那我给你看，这意思是这样子。我现在是说，我不管快慢，我不管大圈或小圈呢，我都要这么快，可以吗？那你看我的手其实没什么在动，我很轻松就造成这个状况。可是如果今天呢，
这样会打结。这样对麦克风不太好。好，那我今天如果要把它弄很小圈，可是我需要转的跟刚刚一样快。哦，你会发现这个小圈不太好转，对不对？我必须要给它一个多一点力量。你看我的手。我的手呢是会付出比较多一点点的力量，才能让它呢在小圈的情况之下，也能够达到相等的速度，懂我意思吗？好，所以呢，透过数学，基本上你要能够判断得出来。那透过现象，我也演示给你看。不信你自己呢，自己找一个绳子或什么的，自己转转看，你就会有感觉了，可以吗？好。好，接着还有什么地方要讲呢？来，再来。好了，我要写一下好了。所以呢，讨论。B 定 R 变大，则 F 小。R 变小 ，F 变大，这样看得懂吧？哦，来建立默契，知道吗？知不知道我在写什么？哦，要自己知道。好，第二个情况呢，如果我的轨道半径固定，来，我们先用数学来判断一下。你看哦，我轨道半径固定，分母固定了哦，抬头。我如果要在这轨道上面跑得快一些的话，我所需要的向心力一定就越怎样？越大，是不是很合理？是不是很合理？哦，懂我意思吗？哦，所以呢，你看哦，你们有没有看过那种摩托车的那种赛车？有没有大概知道他在干什么？那种赛车啊，重机，他们过弯的时候都压的怎么样？他可不可以不要压这么低？为什么？读不是很慢。它如果不压这么低的话，以它这么高的速度过弯的时候，为什么会飞出去？向心力不够，向心力不够，懂意思吗？因为它速度太快了，如果它不这样压车的话，它没有办法把它的重力啊拿来分作向心力，把它拉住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呢，证明一件事情。我的速度越快的时候，我在相同的轨道上面去做比较，我速度越快的时候，我所需要的向心力的确是越大，否则就拉不住我了，我就飞出去了。这样有没有感觉？这样有感觉？不信你就自己拿一个嘛。以前小时候不是有那种流星锤吗？你看你这样转，如果你要把它转很快的话，你的手一定要干嘛？用力嘛。但是用力是为什么？让向心力变大才拉得住啊，懂不懂意思？所以你看。R 定轨道固定，则 V 变大 ，FC 就变大。好，这 F 没有写，这 FC 的意思了，好不好？同样的 V 小 ，FC 小，可以吗？好，这叫什么？硬要讲的话，这个此时啊 ，FC 跟 V 平方成正比，可以吗？这里嘞 ，FC。跟 R 分之一成正比，哦，可以吗？哦，这里呢稍微利用了一些数学哦，你稍微试试看，听听看，你听得懂的话，哦，那你就厉害了。听不懂的话没关系，你至少黄色的要知道怎么判断大小，你至少要知道黄色的要怎么判断，可以吗 ？OK， 有没有感觉？有感觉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么接着呢，我们这样知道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看一下，那到底有哪一些实际的例子是在做圆周运动的？来，我必须要跟你说，做圆周运动的物体运动很多种，并且呢，提供我做圆周运动的这个向心力的来源也都不同，所以我们要稍微认识一下。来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现在看到一个例子，49页
圆周运动向心力的来源的第一个小圈圈，这个我们来看一下。FC 的来源。来，我们啊，其实啊，不论是自行车赛车道也好，摩托车赛车道也好，还是呢4轮的 F1 赛车也好，我们在过弯的时候的车道，绝对不是像这个桌子是平平的。如果是这样平平的话，很容易出事的。它会有一点倾斜，怎样倾斜？像是这样子。假设这个是内圈，这是内，这个是外，观众在这边，啊，我的轨道是这样子。它会向内稍微倾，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这样是比较不会飞出去，这样过弯的时候是比较好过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想很快的时候不是会飞出去吗？啊，我稍微帮你抬起来一点，如果你都不动，是会往那边往里面躲，对不对？就像你摆物体在斜面上，是会往下躲。所以什么叫会往下躲？代表它向内有一个力量，对不对？我是不是就有一个向心力提供给它？啊，请问你平平的一个东西摆在这边，请问有什么力量是让给你一个向内的力量吗？没有，可是你这样子一倾斜，我是就有一个向内的力量，我是就很自然的会产生一个向内的一个力量，让作为我的向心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一个辅助的一个设计，所以轨道是这样斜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了解一下为什么这样会有向心力，好不好？来，你看我现在画一个斜面，这个你一定要画，你一定要自己画，你只看讲义你是不会懂的。来，你看哦，好，那现在假设呢，这个是我的车，在这里，白色就好了。好，那现在你要了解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那我的这个圆周，我做圆周轨道，这个轨道在哪里？哦，你要先看懂它的轨道在哪里。来，所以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呢，是一个跑道的一个剖面，你懂吗？那我的轨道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来，抬头，你要有感觉。我的轨道其实是这个平面的，有没有感觉？我的轨道是这个平面的，然后是在这个地方给它切开来，然后从这个地方看它，你懂吗？所以我现在这个车子其实是怎样，你知道吗？这个瞬间它是往黑板里面去开的，懂我意思吗？感觉一下，你看，假设这是一个，跑道，好，这是一个跑道，假设它是一个圆形的跑道，那个后面的那个垃圾桶盖给我，有没有垃圾桶盖？你们班没有垃圾桶盖啊？有没有？在哪里？都没有。好，我们先拿一个，有没有空的垃圾桶？有。拿来，快点。啊，不用，这个可以。来，你看哦，注意听哦，这是我的路，对不对？我的路是斜的，啊，我车子在这边。所以你在赛车的时候，你的车子会不会没事这样上下一直晃？不会，你会定在一个高度上面转，对不对？然后它转的这一圈是怎样，你知道吗？是这样子，这样子。你看到的是，它刚好从这样转到这里的瞬间，它是瞬间是往黑板的方向前进。我在这地方呢去做一个剖面，然后眼睛呢在这边看出来的图形就是这样子，有没有感觉？没有感觉。好，没关系，没有感觉，你就再来想象一下，这是的确是需要一些空间概念啊，因为空间概念不是每个人都能，没有关系。那你要至少知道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呢 ？OK， 我现在的路是斜的 ，OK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，你要知道的事情就是说，我绕转圆周，你说我在做圆周，那我的圆周在哪里？我绕的那一圈圆周在哪里？在这里，你懂
懂吗？哦，在这里，好，它是一个平面的一个圆，画起来会是这样子。我大概画一下，大概是这样子，你大概会有感觉这样。这是圆心，用绿色画，电脑稍微擦掉。因为这些你要有感觉啊，不然讲都是白讲。这样有感觉？好，这是一个，对，这是一个平的哦，因为在黑板上没办法呈现，你懂吗？这是一个平的哦，哦，所以呢，我这样绕，我这样绕，我这样在这边绕的时候，是不是这样绕过来的意思？对不对？然后绕，然后绕到这里的时候，是从这绕到这个瞬间的时候，然后进去，然后再出来。是绕到后面，从这边出来，到这里。它的圆是在这个地方 ，OK， 了解吗？你大概知道一下就好。那你还是不懂的话，它没有关系，你至少知道一件事情，它的圆心，它绕的圆心在哪里，这必定要知道。它是一个有点内凹的。没有内凹，就是一个水平的圆啊。对啊。可是它的斜不是斜的。它是斜面啊，可是，有没有玩过洗把刀啊？哇！洗把刀是什么？知不知道？有没有玩过一件事情？碗公。我一直记。有没有拿一个碗公，里面摆弹珠？我是不是可以这样摇？我是可以让弹珠沿着这个碗壁转啊转，就是这台车。就是这台车现在在做的事情，可以想象吗？所以它是一个内凹。是你这样它是凹起来？当然不是啊。不然？拿一个垃圾桶来啊？我已经把一个清楚。有没有空的？有。啊？啊？怎样？什么东西是不是？来。现在说他还。这没关系，这个不懂是很正常的哦，这不是你们的错，这是你们不会是正常的哦。那我的责任就是把你们教会。来，第一个先帮你们解惑哦，因为有些人还是不太清楚，为什么会有一个斜面？哦，你要知道一件事情，我现在的跑道，我知道第一个它不是平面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它是斜斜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接不接受？接受。你不要管为什么，那我现在做我的轨道是做斜斜的，可以吗？那什么叫斜斜的？请问你，它会悬空这样腾起来吗？这里一定是什么？实心的嘛，所以你眼睛这样看，不是会有一个这样的三角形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子？那为什么要做斜斜的？原因是因为我说过了，我摆平平的，我不会有一个像圆心的力量啊，我需要向心力我才能做圆周运动。我摆斜斜的。它是不是很自动就掉下来了？它会有一个重力的分量来作为向心力，懂吗？所以是为了要提供向心力的来源，我才要把轨道弄得斜斜的，这样你可以了解吗？好，这是正确的，你不要怀疑，你就是要接受它，你要知道这个是正确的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再来，第二个你们不能接受的是，我的轨道在这边，我的车子在这地方跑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轨道是平的哦，可是我的轨道其实怎样？是整个是圆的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相当于什么？相当于呢，我这样在这个圆的轨道上面跑，我绕的圆轨迹不是这样水平的吗？可以想象吗？你现在想象这个东西，呢，它不是硬生生的一个平面。它是一个圆弧的一部分，你懂吗？所以呢，如果我是圆弧的一部分，你自己看哦。如果我是圆弧一部分的话，我是不是这样绕？我的轨道是不是这样子？那我车子是在上面跑的，绕的轨迹不就是这个平面圆吗？可以想象吗？然后所以它的跑有点内凹下去。
跑道是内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跑道是内凹啊。可是我要你刚刚说轨迹啊，我刚刚跟你讲强调的是轨迹是一个平面圆啊。轨迹就是懂吗？在轨迹就是说，你这个车子在跑的时候，它跑的这一圈会是一个平面圆，有没有概念？哦，没有概念的人怎么办呢？来，橡皮擦。有。没有概念的人呢，你自己来看。当我把这个垃圾桶呢这样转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呢，我的橡皮擦在里面，它会在里面转啊转，有没有？那转啊转，这个轨迹什么形状？哎，有好东西不早点拿出来，是不是圆形？对不对？那是不是跟我们车子在这个轨道上面转是一样的意思？听不懂什么意思？听不懂的你自己来看，自己来前面看。而且我越转越快的话，这个你要自己做，你要自己来试一遍，有没有人要来试试看？里面是一个圆圆的，很像弹珠的东西，干嘛？给你啊，这个可以，因为好东西怎么不拿出来啊？这样就很清楚了吗？你们自己看，我给你看，有没有看到？那是因为我刚刚越用越大力，所以它越来越冲出来了。如果我的力道控制好的话，它是不是就会在这个地方这样做圆周运动？有没有看到？对不对？啊，这个圆其实就是谁？啊，就是这台车子嘛。就这样子，你看它这样转啊，这样转啊，懂不懂？这个车子就是维持在这个高度这样转嘛。了解不了解？不了解。不了解，回去录影看100遍啊！我跟你讲，没有人会像我这样教的，我跟你保证啊！我假发修也是。这个在示范一下。就跳。你可以自己示范。好不好？这个来，没关系，注意听。没有关系，你现在先尽量接受，老师下次去找一个真的赛车的影片给你看，你就会知道，现在时间不够，你就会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那现在 OK， 谁的手机？哦，还没关机，赶快关机哦，不然你这样这个哦。没有，我把它吃到用掉。会出事哦。哦，会出事哦。啊？我不管了，反正呢，你不要被你自己弄好就对了，你不要自己出事，我救不了你啊。哦，不然等下身教组长，俊南过来了，他才来你，对不对？他今天请假。请假，那阿德也在啊。阿德今天请假。来，不要废话，快点。拜托我这个花了很大的力气讲这个，因为这个你要是不懂的话，讲下去都是白讲。OK， 我现在接受的轨道是斜的，因为要提供向心力。OK， 我现在确定我在这个高度上面呢，沿着这个平面做个圆周运动，我的圆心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如果我的圆心在这边的话呢，我是不是需要一个这个方向的向心力？那怎么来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此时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车子的受力的情况。第一个，它们本身有没有受到重力向下？第二个，我这个跑道，我这个斜面有没有给它一个支撑力？会不会给它一个支撑力？那当然会嘛。支撑力在哪里？这样子，应该怎么画？应该是这样子吧？是不是这样子？这个 N 啊，会跟我们的斜面怎样？这个没问题。好，然后我说，基本上我假设啦，为了讨论方便起见，我假设这个是光滑的，好不好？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？画长一点。来注意，抬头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我
受到这两个力量。有没有其他力量？没有，没有其他力量。它就是受到这两个力量，因为我现在都主要是光滑，哦，只是它现在这两个力量的合力在哪里？它的合力是不是在这里？这个会不会找？合力会不会找？我是不是说先把它弄成四边形，再来找这条线？你有发现它合力指向哪里？看一下，快点。合力是不是指向圆心？所以现在这个力量是不是就是拿来当做我做圆周运动的向心力？是这个意思？听得懂吧 ？OK， 所以它的确能够做圆周运动。了解不了解？可以接受吗？这个是需要想象一下啊，因为我知道这个不讲，你们一定不会，所以我得花时间讲，好不好 ？OK， 所以这个是我们讲解第一个圈圈。来，第二点，请你看，旋转雨伞啊，下雨天的时候，不是有人同学就很爱生吗？然后就转雨伞，然后去喷人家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做这种事的举手。啊，这些就是贼呢，就贼呢。好，好，来来来。那我问你哦。如果我小小力的转，请问你会喷到人家吗？会。很轻很轻，然后会喷到人家吗？不会。如果我很轻很轻的话呢，我的这些雨滴啊，这些我的雨伞，我的雨滴是不是在这个我的雨伞上面？那我这样很轻很轻的这样转的话，它是不会掉下来。那我等于是我就在这雨伞上面做什么运动？做圆周运动，有没有？那是谁提供给他向心力？快点，会考是必考。请问你是谁提供这个雨滴向心力，让它呢在雨伞上面没有掉下来，而且还在做圆周运动？基本上是摩擦力，可以吗？哦，这个要自己知道。再来第三个，注意快点，我们说地球绕着太阳转。月球又绕着地球转，并且虽然我们知道它的轨道并不是正圆，那我们假装啦，我们先把它当作是一个圆来看，好不好？那它是不是在做圆周运动？那有没有向心力？没有。当然有啊！你只要我跟你讲，你不管3721，只要它做的轨道是一个圆的哦，就必定有向心力。只是这个向心力是哪里来的，我们要分门别类搞清楚。好不好？地球绕着太阳做圆周运动，向心力哪里来的？是谁拉着地球，让它绕着太阳在转？谁在拉地球？太阳。这个力叫什么力？讲全名。万有引力，可以吗？不能讲地心引力的。啊，地心引力是只针对呢地球跟地球上的物体而言。如果你探讨的是星球跟星球之间的话，你一定要说万有引力。或者是说呢，太阳跟地球之间的引力，了解吗？哦 ，OK， 这是我们要学习的，好不好？再来第六个，我们说如果做圆周运动的时候，注意，如果突然啊，我的绳子断掉了，或者是呢，我的手啊松掉了，这力量不见了，我这个物体啊，瞬间是不是就无法再继续维持圆周运动？那我就会往什么地方运动？我就往切线方向运动，可以吗？但注意哦，提醒哦，考试盲点哦，这个切线方向只在一瞬间，你必须要看呢，你过了这个点之后，你的受力的情况，你才能够再判断它后续的轨迹长什么样子，懂吗？后面会有题目会遇到，好，遇到再说，可以不可以？它飞出去的时候，因为还有线性，就是它是斜面的啊，就因为现在地心引力，会啊，就是我说的，你要看它后续的受力的情况。哦，来，比如说我们稍微提一下啊，你看啊，来看这个，你看我这样是不是在做圆周？对。我突然手放开，你猜会怎样？飞了，摩擦。再一次。
来，这个是教学很好的东西哦。来，我再做一次哦。我先做很慢的，来，这个会考试重点，快点，我这样转，我转很慢，你自己看哦，我转很慢哦。然后我一放的时候，它是大概沿着切线方向出去一点点而已，有没有看到？你要看一下哦，有没有？你看我原本是这样转过来，可是我刚放开之后往哪边走？它往这样走出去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对不对？这是因为呢，它一直在一个平面上，所以它可以让它做直线。可是呢，如果我转大力一点，我出去瞬间10点切线。可是我划过桌子之后，因为是没有人撑着它的重量的，它是就往下掉，后面轨迹是不是就不一样？懂吗？考试会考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原则上，我们圆周运动的内容就都讲了，可以吗？好，今天讲了哈，哇，那用那个讲太久了，来不及写卷子。我们今天第8节是你们的吗？可是第8节是有人没上？那不行，那就明天有课吗？然后明天没有。啊？有哦，对，明天有课。你不在，为什么？然后第8节考试有1个人不在，明天考有3个人不在。第8节谁不在？阿爸，你考完再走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好不好？那第8节就多练习。谁？我也是。跟谁要不要考？随便。那你考完再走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下课，来，为什么说？你赶快，你赶快看一下圆周的内容哦。